快许愿。我靠，好姐妹啊，这么多钱！是好男友。你看那儿。什么呀？没有啊。哎呀，在叶子上。我看看。还真是死性不改，这么多钱。哎，招财，窗边危险！哎，这怎么有根绳子？我上午看到都没有绳子的呀。这个咋这么重？不会是给你的生日礼物吧？好姐妹发财了呀！啊，好多钱！好姐妹拿2根去换。这不好吧？招财你赶紧出来，别给人家弄脏了。我这衣服里咋还有钱啊？天哪，这柜子，我说有东西，你信？这上面不会还有东西吧？废话。哇，好漂亮！但是，你男朋友好像啊？他怎么了？我倒要看看他藏多少。啊？好啊，他翅膀硬了。招财再去找找，找到了，给你加餐。你早说啊！这里不会吧？切，才这么点儿。招财你怎么？这个，我靠，障眼法！难道这冰箱后面？好啊，等他回来，扒了他的皮。这可不积少成多了吗？招财，招财，这有问题吗？我觉得这里有点不对劲。这床，先前就知道了。这个没有啊，上次带招财去漫展，接到神秘任务，最后的线索竟然在舞台。这么多人咋找啊？小灯台。你有线索吗？哦，你要线索啊？那跟我来吧。赢过我就给你哦。可是我不会啊。没关系，我教你。让我快乐。那我来试试吧。好了，给我线索吧。你这一个都没中啊！哼，送你。算你赢了，但最后的奖励需要点运气哦。靠运气？那我稳了呀。你不要这里面哪有奖呀？哪有奖吗？没有奖吗？根本没有奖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他骗人，这里面根本就没奖。我没有骗人，咱们现在确实有大奖。我来试试。招财选哪个呀？这个吗？就这个了啊。让我带招财来古玩市场寻宝。老板，这东西多少钱啊？这个3000。啊，这太贵了，不要了。带你出去兜兜风，然后一起去海边。谢谢。没事，这里买东西呢都是不过手的，你从哪里拿起来呢，就要从哪里放下，不然摔坏了就不知道是谁的了。哦，这样啊。这都是哪年的？汉的。你汉的。这老板都是看人给价的。这败家嘛。但这东西不太值钱哦。没办法，他喜欢，我就只有宠着呗。老板，包起来吧。笑。招财你，我靠，这是金项链。今天我生日，期待2个月终于到啦，他们会给我什么惊喜呢？弟你，忙着。还好朋友呢，我生日都能忘。招财，你来陪我了。你去哪儿？招财，这窗帘有什么好看的？你赶紧出来！一天天的就知道 emo， 想要惊喜自己找啊！你躲在里面干嘛？快点，我们回家了。这不什么都没有吗？这什么东西啊？真的是！招财，你干什么？猪队友带不动啊！你想玩这个吗？来吧。看柜子啊！这里面也没有什么东西啊。难道是礼物？什么也没有啊！你进去干啥？快给我出来！
这个啥？补这个加这个墙。这墙。生日快乐！我靠，你家居然有个电影院！就是小了点，你别介意啊。这是送给你的礼物，这就是给招财的。是啥玩意儿？这是啥？钻石，这也太贵重了吧！哎，你就拿着吧。本来想给你定制一条手链，但不知道你喜欢什么款式。就这样就行。哎，招财，你去哪儿？报恩。这里有东西。我不是，你们有钱人都用金钞啊？你家还有健身房？是啊，因为我妈回去找点房间啊，电影都没有用过。让我看看怎么个事儿。你也想试试吗？我靠！哇，早知我哥这么多时装车，我嫂子肯定会奖励我的。带招财去闺蜜家看奥运。正好到生意上了，乒乓球啊，那不稳赢吗？我还想看他大满贯呢。哎，要不然让他预测一下，说他今年能不能夺冠？好啊，他要能猜对啊，我就把这本全西游卡册送你。我去，成交！去吧，招财。谁会夺冠？太好了，招财！哎，只剩1颗球了。我可真让你猜中了吧？哎，我靠，晋级了！那卡册我洗。夺冠再说。我去，招财，不好意思啊。哎，没事，这我男朋友买过欢乐送的。那就好。哎呦，你这爪子怎么全是泥呀？去厕所洗洗吧。不行，招财怕热水器加热的轰隆声，得回家烧水洗。这多麻烦，我家热水器声音小，要不试试？这声跟冰箱启动声差不多了。那是，这可是我们魅宝顺义沙代言的万和产品安顺洗，招财站旁边也不会害怕。而且2.0升级版有 AI 双伺服恒温系统，不会忽冷忽热，还是密闭稳燃枪搭配下制风机，能降低燃气消耗，更节能呢。那就这儿洗吧。吹干喽。哎，你去哪儿？刚洗干净就到处钻，快！是刮刮乐，个十百千万100万，这哪来的？闺蜜说看到一朵蓝色海滩，拉着我去赶海。这太美了。招财，这是海螺，这海螺的形状好奇特啊！这也好看。哇，这个也好好看啊！哎，招财，别吃。这是海蜥，吃了猫粮还不够，每月猫粮钱都会把我吃空了。招财怎么了？咦，这谁丢的戒指啊？桶飘走了。哎，您好您好，我们桶飘走了，能帮我们捡一下吗？好。啊，谢谢啊，谢谢。没事，不谢。哇，这开手机贝壳比我脸都大。里面说不定有超级大珍珠呢，走，回家撬开看看。哎，招财是不是饿了呀？今天辛苦招财了，奖励你多吃一点。这可是世界500强大厂背景的猫粮，不仅高肉高蛋白，招财嘎嘎炫，价格还很稳定。你不是说养猫压力大吗？这款猫粮质量价不高，非常适合中低喂养。这么平价，那我也多囤点儿。趁招财吃猫粮，咱们去开贝壳。这贝壳怎么亮亮的？打开看看。